做食品的嘛，毕竟要好多就是北京的要些老百姓会吃到我们的东西，所以我们对一个客户的一个负责，然后对自己还有对家人的一个保护，个人就非常高兴，非常荣幸能接受到疫苗。到这个地方再集中疫苗，一共不到1个小时，也就是半个多小时就搞定了，挺快的，也方便。这个外卖嘛是最危险的工作，接触人都不一样，所以说感觉应该打这个，感觉正常的很，就平时打针是一样的，也没什么反应。